探索性因子分析 EFA。 首先打开数据包，在这数据包当中，我们看到我们的调查问卷问题有总共有到这里有24个问题，也可以在这里看到24个问题，但是这24个问题我们是没有把它归类的，也就是说我们没有知道它有多少个因子，这24个变量分成多少个组我们不知道，所以我们要做因子分析。首先在因子分析首先要做的第一步就是要计算你所有的变量能够分成多少个因子，首先分析降维因子，描述这里可以全部点，能够点多少的可以没问题，点了以后继续提取这里，你就要提取一个，因为你不知道它能够分成多少个因子，就写一个，这里要选主成分，继续旋转最大方差法，还有这两个都要选，迭代系数25 50都没问题，得分这里要显示，然后点确定，确定完之后就可以看到很多表，在所有的表当中我们要看总方差解释表，然后打开一个网页，刚才我们这里是24个变量，然后总共有253人来做了这个调查问卷，所以这里是 sample size 样本量是253，所以就全部选中之后就运行就会产生这样的表，在这个表当中来比较，如果我们全部的变量分成一个因子的话，就 SPS 这个是 6.164， 但是这个网站这个是 1.7， 所以就 6.164 更好，然后如果分成两个因子，这 4.567 它这里 1.568 这个更好，如果分成三个因子，这是 1.806 比它 1.4 更好，如果分成四个因子，这个 1.3 这个 1.41.4 大于 1.3， 所以最后的结论就是我们只能分成三个因子。那我们知道了分成三个因子之后，重新点分析降维因子，全部把问题选中，在提取这里选择3，然后点继续确定，然后我们这里就会看到在生成的表当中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全部的问卷问题可以分成三个成分，第二成分，第三成分，然后第一成分这些都属于第一个成分，第二成分是这个问题13问题15 17 20 22 23，这个都是属于第二成分，然后剩下来这几个问题呢就属于第三成分，所以我们通过这个 EFA 这个方法可以把我们全部调查问卷的问题来分成三组，也就是说我们的研究我们所有的自变量可以分成三个部分来进行讨论。好了，再见。